台长，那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关于这个人的善念的问题。就是说，假如说我们经常有一些善念，这是很好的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呢，会有一些善念，心里想到，哎呀，要做这个事儿特别好。但是呢，也没有在菩萨面前许过愿。但是假如说这个心里想过这么一个事儿，做得很好，没有许愿，而且也许可能由于各种原因做不到，那您说这个人这个算不算妄念，会不会有孽障啊？谢谢。有善念的时候，如果是真的，因为当时的善念是真的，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。比方说我想做件好事，当时是真的是好的，对不 对, 对，但是后来没有做成，那个这个的孽障比较小，但是并不代表他没有孽障，明白吗？啊，对。好，那么如果你在开始念头来的时候，你就想着，哎呀，我试试看吧。那么我要许个愿，做很大的事情，结果没有做成，这个就成为妄念。嗯。那么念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妄念呢？就是说你妄想所产生出来的念头，你没有做不到的事情，你硬要去想，那就叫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所以这就叫妄念。而你想出来的时候，你没有，你觉得你是做得到的，但是你最后没做得到，那么实际上叫缘不成，就你的缘分还不够。嗯。但是这个呢，就是不算你是妄念了，明白了吗？嗯。哦，是这样。嗯。